Hello， 大家欢迎来到我的三亚 Vlog 上期。我在这儿待了6天5晚，我感觉非常满意这次旅行，因为我期待的旅行就是这样随心所欲，吃玩，不是非得赶着去哪个景点打卡那种。如果你对这个休闲快乐的旅程感兴趣的话，就接着看下去吧。因为台风，所以我爸妈的飞机延误了，我自己先来了三亚，先办个入住，浏览一下酒店和房间的景色。我居然打不开，好吧，我们只能先站在房间里面看看了。然后自己来吃个中饭，本来想买某点评上很火的琼巴炒冰，结果发现它就是嗲嗲的椰子鸡这家网红店里的。然而我原本并没有打算来吃一整锅的椰子鸡。总之就是最后我在椰子鸡店里点了芒果椰奶绵绵冰和黑松露鸡油焗饭，就像你去火锅店不点锅底一样，令人窒息。还好我总算吃到了柔软清凉的绵绵冰，抚慰我惶恐错乱的心。捞冰沙是沙沙沙的声音，捞绵绵冰的话就是嘶嘶嘶的声音，而且炒冰有股浓郁的椰奶香甜味，一圈芒果也汁水丰盈，新鲜冰爽，和绵绵冰绝配。底下发现还有西瓜和哈密瓜，又为这碗冰增色不少。化开了一点点的炒冰，像在喝椰子奶昔，别有风味。饭前一碗冰，按饭你冰饮。相比之下，接下来的饭就平平无奇了。不过可能是我打开方式不对，它应该是配着椰子鸡锅的配菜来吃的。感觉这个饭吃着有股淡淡的蘑菇味，闻着有股说不出的气味，可能是鸡油味吗？饭是比较干的口感，形状较长。用椰奶还有芋泥和芋圆调的，然后它是要上大众点评零件才可以用，但是小王这边就不用零件了，小王自己没零件，像我们直接买掉，先尝一下口感。来吃一下送的这杯芋圆芋泥椰奶，芋圆就是比较普通，都粘在一起了。不过海南的椰奶都好好喝，口感更细腻醇厚，比罐装的那种味道天然多了。回到酒店，爸爸妈妈就到了，和爸爸在酒店里转了一转，打探了一下地形，找到了泳池和吃早餐的地方。我们住的是海棠湾的开维费尔蒙酒店，傍晚去附近的68美食城觅食。虽然是傍晚，天还是很蓝，道路两旁是株株耸立的椰子树，是独特的海南风光。这个美食城里都是让你自己先去买海鲜，然后去人家店里烧起来，不过这里价格都偏贵。我们来了之后发现这里基本没什么本地人，是专门卖给游客的。如果大家想实实在在吃顿饭，来这里不是很推荐。最后我们进了这家达叔排档，大人们点了一堆海鲜，最后应该点了3、4千块钱。不过我们最后2天发现了一家本地人开的宝藏店铺，同等价格下环境和菜品都更好。但是对我们小朋友来说，只管吃就是了。反正我这几天吃海鲜吃的还蛮爽的。令人意外的是，海南这几天的晚风很舒服，晚上温度也不高，吃完出门就是乐队、晚风和湛蓝的天空。对了，今天也是我放假后第1天和家人们集合，感觉见到爸爸妈妈就很有安全感，我又变成了时时刻刻都有人关心的小孩。和爸爸一起走在美食街上，感觉自己是最幸福的仔。回到酒店，当然不能这么轻易就结束这一天啦，我们又坐观光车去了海边。好软呀！酒店后面沙滩的沙子真的很柔软细腻，一点不扎脚。虽然是晚上了，海浪依然很活跃。浪声滔滔，在大海面前，我们都变成了无忧无虑的孩子。哇，我的裤子湿了！老爸，你没有被淹没吗？
来和妈妈的大白腿合张影。我要喝一口水，可以吗？你尝一下嘛，什么味道？吐了。这也太咸了。那肯定很咸嘛，还是在这里游泳其实很不好游的，在深的地方也是咸。明天带个铲子，然后带个罐子过去。哎呦，哎，你这样太恐怖了吧！天气蛮好，你看。时间来到第二天，本来想早起看个日出的，结果还是起晚了。6、7点钟的太阳已经非常耀眼，于是我们在海边拍了几张照片，就去吃早饭了。据说这个酒店早餐自助的原价好像是200、300一位，我感觉菜品其实没有我想象的多。我吃了4次这个早餐，它的甜品种类都没怎么变换，另外水果蔬菜区的水果也不是很可口，也没有提供芒果之类的特色水果。这个乍一看是蛋挞，仔细一吃，外面是一层糖霜，还有杏仁片，里面是车轮一样，一层一层的，中心是最软。这个班戟饼里面是果酱夹心，面包就软软的，面包布丁上面是果干和焦糖，下面的布丁口感很奇特，像布丁又像面包，有点水水的软软的口感，这几个都挺普通的。海南粉，为啥我感觉它就是普通米粉的味道呢？然后来吃几个很可爱的小甜品。这个中心放了草莓，周围一圈可能是开心果碎，面包层层起酥。其实它长得这么可爱，我就已经非常喜欢了。这个中心是新鲜的黄桃果粒，起酥也很优秀。吃个土豆饺，甜甜圈都很柔软，上面的巧克力和糖粉很诱人，都很可爱甜蜜，也不齁。撒糖粉的这个里面还有蓝莓酱夹心。这个里面也有树莓酱夹心，如果不是他们不让我吃，我觉得我能吃10个甜甜圈。最后来点蔬果，均衡营养。打算去换一个新的房间。新窗户的窗外看到的大海更多一点，里面布局床的朝向换了，变成了一张大床加一张小床。中午我们就在酒店的中餐厅解决。我体还在。这个肉超级好吃，
虽然看上去油油的，但是一点都不腻，酸酸甜甜，瘦的地方有肥肉软软的口感，就很神奇。芦笋很水嫩，像在吃新鲜的水果一样。下午来免税城，这里化妆品感觉真的都便宜好多。A 区都是衣服和香化类产品，简直就是女人的天堂。回来时候已经傍晚了，晚风、知了、涟漪，还有远方的椰子树和渐变色的天空，让我想一直住在这里。晚上我们就买了海鲜，还有锅，就在酒店里面自己做着吃。我们还点了好几批烧烤外卖，一次吃个爽。先吃个山竹。其实我上大学前一直不知道这个普通话叫皮皮虾，用我们家乡话应该是不靠斗。螃蟹。烤串，吃了一会儿，然后去泳池里玩一会儿。这是拿浴巾的地方，晚上泳池里的小朋友还挺多的，老热闹了。玩累了再回来吃点甜品，有曲奇、葡萄、巧克力、草莓、蓝莓、软糖、小蛋糕之类的。这是前一天晚上的，这是今天晚上的，它们都长得好可爱呀。这个外圈和底层蛋糕围着奶油和水果，芒果、猕猴桃、蓝莓、草莓一起在嘴里蹦开，还有点冰冰凉凉的。要不要再吃点曲奇和蓝莓。这是什么软糖？不是软糖，我感觉。这就是三亚之行的上半期啦。三亚那几天天气还挺舒服的，白天不太晒，晚上很凉快。那我们下期见吧，拜拜。